填滿一生，全是數字，誰會真正知是何用意？煩惱一生，全為數字。填滿一生，全是數字，誰會真正知何用意？煩惱一生，全為數字，圓滿的掌握問誰可以？明明炮艇23，為何彈出41？誰人能夠預知？4.34價位報升變咗1004，憑號碼來認輸。你的 IQ， 你的身家，你的體魄，你的一切，人與數字有許多怪事。看看計數機裏有咁幾多人知13943 13424